妈娘。我们这样子几点睡觉的？没有。11点。那现在几点了？8点。8点了。哦，那超过8个小时了。8个小时了，要不要起来了？厉害嘞！这个冷气不错，撑过了8个小时以上，还有电，还可以再继续使用。不过电压还有12.9啊！你看，现在驱动的时候还有12.7。因为它冷气在驱动，它的电压会下降。看，我觉得这样。然后它到达，因为我把它设到20度嘛，因为我是22度了，对吧？它到达它的温度的时候，它就会压缩机就会停止。其实它这种，它这个不是所谓的变频冷气啊，它这种原车的那种并联式冷气的原理，它是用我们原车的出风口，原车的出风口，然后我们只是再加装一个压缩机，在车底下小小的一个，那没。哇，然后还有一个散热系统，用我们原车的散热系统，所以它是非常的省空间的。你看这台车，你有看到里面有室内机吗？完全没有。这种装的好处就是。它真的非常非常的省空间如果你觉得里面背着一个室内机到处跑的人我建议你装设这种方式。不过我们还是要讲，它还是有它的缺点。它的缺点就是耗电，真的耗电因为我们用300AH 来使用这个你顶多1个晚上多10个小时啦，差不多啦。那2、3个钟头吧。对，我觉得它10个小时到12个小时应该是没有问题的那如果你以1个晚上6个小时来讲，你出去省用2个晚上，300A， 2个晚上还可以。但是这个300A 不可以拿来干嘛？不可以拿来用其他。你不能用其他用电因为我们这一次我们的冰箱，我的冰箱，是测试他们没有用其他。我给他我都没有用到其他用电，偶尔开电灯而已因为没办法，这个电跟整台车是绑在一起，所以我们会用到的是偶尔用到电灯而已，没有用到冰箱。如果用到冰箱的话，你出去就顶多是2天1夜就是1个晚上的用电，冷气用电。那还有一个，你开的温度会影响到，那它里面的冷房效果跟我们之前的那一台什么那个叫什么？石兰。我们的石兰冷气来，我没有石兰跟我们的海尔冷气比起来它的冷房效果没有它的好。对。但是2台的耗电程度是差不到哪里去。这真的差不到哪里去，因为还有我们是用280而已啊。对啊。280我们可以使用多久？2个晚上。差不多，好像13个小时。差不多，2个使用起来是差不多啦。但是冷房效果它没有它的好。冷度不同。对，冷度不同。是啊，比较冷，不，那个海尔比较冷。对。可是这个感觉，这个冰帘是吹起来比较
很稳。但是我今天又话要讲回来，因为我使用原车的那个系统啊，或许是因为我的这台 T4，我后面的那个鼓风机比较老旧的关系，所以可能会有差了。因为我另外一个朋友啊，他用的是比较新，他换掉那个进口的鼓风机。听说他的并联式冷气比我们的冷。哦，他没有，我那天有去，他的冷房效果很好。哦，或者是说今天你是属于德利卡的，你是哪一种车？哦，冷房效果可能会比较不一样了。哦，起床了。然后我们已经起来，然后我们今天的测试地点是在哪里？很热的地方。超热的地方，因为这是花莲的七星潭。真的。哦，隔壁是5点太阳就来。5点太阳就来了哦，就开始了，非常非常的热。哦，因为这样子的测试哦，效果才会知道。因为我们介绍这个东西哦，是所谓的现场环境测试，不是在家里测试。在家里测试真的没有那个效果，或者是你在那种室内空间测试是没有用的。你看，早上太阳是从那边起来，的。那你看，当它起来，它直接照射的时候，你就可以想象哦，这种温度被晒起来了哦。继续把它开吧，开到它可以没电为止啊。你要把你的东西拿到后面。看它什么时候会没电。什么东西要拿到后面？你的包包啊。哦，好了，等一下，还没要走呀。要走了吗？你要收啊。看等一下要去吃哪里？那个。没有啊，这边煮啊 ？Michael 拿了东西呢，要在那边煮了。要吃什么？他们煮什么就煮什么，这边有那个葱油饼啊。你那边？有。你的冰箱还有驱动吗？这一台？会不会没电？还有电吗？有啊。来，我们顺便讲一下哈，你看一下哦。我们现在这一台哦，完全供应给我们这个30公升的冰箱。我们从今天几号了？今天礼拜1了。对啊，从礼拜4到现在。礼拜4吗？礼拜五的早上我才换过去。礼拜5早上我们在那个甲线的时候，礼拜5早上，礼拜6早上，6的早上，6，哦没有。凌晨，礼拜4的，等于是礼拜4的凌晨3点，礼拜5的凌晨3点啊，我把它换过去。礼拜5、礼拜6、礼拜天、礼拜1，好像三四天了啦。我们这次出来要几天你是安那？是讲无饱是安那？4、5、6日1。对啊。哦，5天。从5开始，礼拜5的凌晨开始算5、6日1啊，4天。起码那个存，它现在电压还有12.9。就4天了没？还有剩60，就等于是剩1/3啊。纯冰箱用电而已。所以夏天还是很耗电，还是要补了啊。这一次都没补电了，他这台车都没有任何的充电系统，叫他回去自己装。有啊？没有啦，都没有了。拉延长线不是充电线？靠腰拉延长线。也是充电。市场那边叫啥？那边叫啥？画大厨了。哎呦，卤蛋你在种啊？你在防晒哦？我难怪你家的防晒6块哦。太阳这么大。太阳这么大。你里面很凉爽哎。你里面都不会热哎。靠，难怪你们可以睡到这么晚。我们是被战斗机吊起来的。靠，你里面很凉爽哎。没有气吧？哦，你那个。哦，我知道了啦，你的挡光挡得非常好了。没有，晚上这个没有挡。我说那边挡啊，难怪你这边都没有这么凉。
然后里面通风啊，因为那你看后面它整个通风进来啊，嗯，前面窗户有打开啊，就差很多。差很多。还有够这，哎，对哦，它唯一最厉害的是这个上面这个太阳能板哈，其实太阳能板的功能哈，它的挡太阳的功能比它补电的效果。为啥会增太阳能？你知道吗？因为夏天的时候哈，夏天哦，夏天有这一块啊，有这个。我看，啊，这是烧的啊，啊，这嘞，我看这是，它挡掉，它几乎把所有的热能全部都吸掉了啊。它比你上面做任何的防晒效果都还要好。好像是有风的。嗯。也比较没那么闷的。一点钱哦。无看伊内底我都安尼开，免冷气，你看伊个有冷气无开的。迄冷气是早来吼，营区的时阵要插电用的。真好。